Out there. Look. What is that? Follow it! Okay! Look!身后鬼影。这段视频没有太多背景信息。一名女孩正在录制视频，准备将视频发给妈妈，但她在录制的过程中遇到了不可思议的一幕，一起来看看。你觉得女孩后面的那个身影是什么呢？超自然现象还是摄像头的故障造成的呢？噩梦，这简直就是一场噩梦。一位博主在 TikTok 上分享了这个让人心惊肉跳的视频。你肯定不会希望这家伙出现在你家门口的。你觉得它是什么呢？虽然这显然是后期制作出来的，但看过的人都被吓了一大跳。有的评论者说，我差点把手上的 iPad 摔到地上，还有的则说，我的灵魂离开了我的身体。我非常同意他们的观点，因为这段视频真的让我心惊肉跳。未知入侵者，如果你看到一个恶魔站在你身后，你会怎么做？正如视频博主解释的那样，他在化妆时正在进行流媒体直播，当时有粉丝跟他说，有人走进了他家，他以为粉丝是在开玩笑，但当他查看录像时，发现了这一幕。Wait. I'm gonna zoom in. Oh, no way! How did your door open? It's glass. You can see through the door. Look. There's no one there. Joking. Bro, this is like the ring. 情况好像变得更糟了。It gets worse. It gets worse. It gets worse, mate. I don't know what to do. I'm just myself. Look. Oh my You're lying. No, Look, there's a head. no, you edited that. 谜团仍在继续。And then I walk over. At this point, I then walk in. I walk over to the door because everyone was saying there's someone behind me. And this doesn't show on the live. It's been cut. And I'm straight outside again. 那个女孩是谁？她是如何悄无声息地进出家门的？对于这段视频你怎么看？那个幽灵般的女孩是一个人吗？还是一个超自然现象呢？镜子屋。这段视频来自日本，我们可以看到一名男子正在参观一座似乎被称为镜子屋的房子。一开始他看起来确实很正常，然而当这名男子走过的时候，发现这里似乎有很多镜子，
长期以来，令人毛骨悚然的鬼魂和镜子一直联系在一起。对很多人来说，镜子会给他们带来严重的不安全感。人们相信镜子是通往其他世界的门户，或是未来的窗户。这就是为什么这些房子里到处都是镜子的原因吗？这名男子在各个镜子前调查，当他正对着其中一面镜子时，我们看到一扇门在他身后打开，很诡异吧？但到目前为止，最令人毛骨悚然的时刻还不是这个。他身后似乎出现了什么东西，看起来像一个人，但按常理来说讲不通，因为这个地方已经废弃很久了。那是暂住在这里的流浪汉，还是超自然现象呢？在我看来，不管怎样，这都非常可怕。森林奇遇。下面这段视频是两个朋友开车经过森林附近的一个地区时拍摄的。据说这里经常出现鬼魂和其他超自然现象，然而这两位朋友当时并没有特别注意到什么，只感觉前方有一团模糊的东西。直到第二天回看这段录像时，他们才被吓了一大跳。一起来看看。他们的行车记录仪捕捉到了一双阴森恐怖的腿漂浮在空中，这好像是一个人的下半身，但奇怪的是，他并没有上半身，而且这双腿呈半透明状。难道是这片闹鬼森林里出没的众多鬼魂中的一个吗？对此，你有什么看法？车祸现场。这段视频的拍摄者称，他和朋友正在进行一次长途旅行。当他们驾车行驶在路上时，发现路边似乎出现了一起事故，于是决定在经过事故现场时立刻记录下这次事故。视频只有几秒钟，一起来看看吧。你可能没有注意到任何奇怪的地方，但我把画面放大后，你可能就知道了。在火车轨道的后面可以看到一个奇怪的人，在这起致命事故的现场出现了这个奇怪的身影，这一切只是巧合吗？有人认为，这可能就是因为车祸去世司机的灵魂，要么就是一种无法解释的生物。你认为那个身影是什么呢？评论区留下你的观点吧。UFO， 这是发布于2009年10月的一段视频，毫无疑问，它是最令人毛骨悚然的潜在 UFO 视频之一。这段视频是在一个秘密地点拍摄的，拍摄时间是在午夜。视频中的景象令人费解，又令人毛骨悚然。
一开始，我们看到一个大型 UFO 母舰在周围盘旋，这已经让人毛骨悚然了。但事情很快就升级了，一起来看看吧。Look out there. Look. Wow. 刚开始，天空中是一个很大的 UFO， 过了一会儿，很多小 UFO 从这个大 UFO 上面飞了出来。尽管这段视频已经有一段历史了，但从来没有人能够正确的解释这段视频中到底发生了什么。你相信有外星人的存在吗？评论区告诉我吧。恶魔的诞生。恶魔是如何存在于这个世界上的？就像任何事物一样，它们是被孕育出来的。故事开始时，这个超自然调查团队来到一户发生了邪恶事件的人家，为了表示欢迎，他们送上了一些难吃的饼干。Here are your cookies, sweetie. Okay, can you please sit down now? 我猜他们当晚睡觉时肯定不受欢迎。一个监控摄像头拍下了格洛利亚房间里这段令人不安的画面。格洛利亚消失了，但随后又出现了，并且举止非常怪异。他在四处游荡，好像被附体了一样。他竟然在墙上爬行。他们怎么能睡得着呢？我也不知道。他们终于被吵醒了，但事情变得更加可怕了。Dude, do you hear that? 他们去找他，结果令人不寒而栗。I think she's in here. Okay. What is all this? This is where she's gonna have the baby. Now come on, you gotta help me deliver it. 他生下来一个孩子，我认为这绝对是个恶魔。他们跟随着这个恶魔。What is that? Follow it. Okay. Look. One in there. All right. 后来他又回来了。What are they doing? 当然，这段视频无疑是虚构的，不过它确实能让你晚上做噩梦。会动的床。这段视频虽然只有几秒钟，但绝对会让你不寒而栗。视频是由装在房间里的监控设备拍摄下来的。当你第一眼看到这段视频时，你会发现它看起来非常正常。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女孩正躺在床上玩手机，然而仅仅几秒钟，这段看似平常的视频会让你大吃一惊。你会发现，有时即使躺在舒适的床上，也并不完全安全。突然，
好像有一个看不见的东西将女孩的床移动了一段距离，吓得女孩立刻从床上下来，以最快的速度跑出房间。遗憾的是，这段视频没有留下任何背景信息，我们无法对其进行分析。但即便如此，这段令人毛骨悚然的视频一定会让你今晚睡觉时拉起被子盖住头的。废弃的疗养院。这个超自然调查团队来到一家废弃的疗养院进行探险。据说这里之前发生过护工虐待不能自理的老人致死的事件，后来这个地方就荒废了。 All the sinks are broken yet again, like I like to say in all of my abandoned. What's that? Whoa. They like pink tiles, don't they? What's in our room? There's another room in here. I don't like looking behind shower curtains, that just creeps me right out. 一会儿后，镜头在走廊深处捕捉到了一个可怕的身影。 Pretty cool that is. Smells like an hospital in this part, definitely. "似乎有一个幽灵站在那里，然后又迅速地消失不见了。博主说他当时什么也没注意到，只是在查看录像后才看到了这个幽灵。那是在这里意外死亡老人的灵魂吗？你觉得那是什么呢？That's pretty cool, that is. Smells like an hospital in this part. 女鬼。视频博主夜间在骑山地自行车时，捕捉到了一些可怕的东西，一起来看看。Esto nos pasó con mis amigos cuando bajamos de la mesita. Nadie se había dado cuenta hasta que descargamos los videos. 在视频中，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女性状态的幽灵，当时她一动不动地站在土路旁边。这究竟是真正的女鬼，还是视觉误差呢？你怎么看？空置的房子。这是一个周末，视频博主正在家中享受着休闲时光，突然发现了街对面一件绝对恐怖的事情，让他吓得魂飞魄散。他解释说，对面的房子一直都是空的，房主一家早就搬到另一个城市里去了。不过，如果潜在的新房主看到下面的片段，似乎房子就卖不出去了。正如你所看到的，房子里显然有什么东西，看起来就像是一个女鬼，但我们显然无法确定，这究竟是一个站在那里的女孩，还是超自然现象。当然，这里可能有很多不同的理论，所以我想听听你们的看法。
你认为这只是窗户外的一个普通人，还是一个四处游荡的令人毛骨悚然的幽灵呢？无论如何，我都为下一个搬进这里的人祈祷。医院幽灵。这段视频是博主去医院探望一位朋友时拍摄的。据报道，这栋楼里曾发生过一些阴森恐怖的闹鬼事件。探视结束后，他去了一趟洗手间。当他听到里面传来一些不寻常的尖叫声时，他决定用相机记录下这一刻。你看到了吗？就在那短短的一瞬间，当镜头对着洗手台时，一个诡异的身影出现在镜头里，他甚至都没意识到自己在这里捕捉到了什么。可怕的是，从视频中可以看到，当时应该很晚了，整个洗手间没有一个人。那么这个奇怪的身影到底是人还是鬼呢？话说回来，医院里碰到鬼魂是常有的事情，所以我并不惊讶。可怕的怪物。我在网上看到了这张奇怪的照片，经过长时间的搜索，又找到了照片中这个怪物的视频，一起来看看。这只怪物令人震惊的移动方式和它可怕的嚎叫声一样令人不安，但它随后做了一件更令人震惊的事。当摄影师去寻找它时，恶魔消失在柱子后面，这个可怕的生物就这样不见了。那是什么东西呢？我不知道它可能是什么，但既然它正在流行，我们很快就能知道答案了。可怕的黑影。视频博主在网络上吸引了广泛的关注，最近已经成为平台上最受欢迎的人物之一。这主要归功于他展示其所谓闹鬼公寓的引人入胜的视频，一起来看看。Mina, please say mama. Mina, please. Say mama. Can you say the mama, please. Stop it. Mary, don't be scared. Stop it. Stop now. 在第一个片段中，我们可以看到一个黑影出现在他们家门口，同时床旁边的一个玩偶诡异地动了起来，把床上的那个孩子吓得不轻。Ow! My God! Wait, someone just pushed me! Wait a minute. What the hell? I don't know.
I'm so scared. I have eat of this shit. Oh my god, get back! No! They're not leaving me! 在第二段视频中，我们可以从门上面的玻璃中看到一个可怕的黑影。接着，博主旁边发生了一系列诡异的事情。Oh my god. Give me the phone. Oh my. Nothing, Jacob. Nothing. Nothing. It's nothing. Oh my god. What is this? Oh, oh my god. No, what the hell is that locking door? 从这几个片段可以看出，博主家中的超自然活动程度丝毫没有减弱的迹象，甚至可以说，随着时间的推移，他们家的幽灵变得越来越具有侵略性。问题来了，我们所看到的一切是真正的超自然现象，还是这只是他们自导自演的呢？你来判断吧。闹鬼的公路。下面这段视频是一名卡车司机在凌晨1点左右拍摄的，当时他正在通过一条很少有人走的路上，这条路因为过去发生过多起事故而臭名昭著，其中一些事故以死亡惨剧告终，这导致一些人认为这条路受到了诅咒，主张将其永久关闭。然而，对于像今天视频中的这位司机一样的驾驶者来说，除了这条险峻的道路之外，其他选择并不多。那晚，卡车司机和他的副驾驶来到这条声名狼藉的道路。为了缓解阴森恐怖的气氛，他们听着欢快的音乐。突然发生了一件令人不安的事。随着摄像机的转动，一个神秘的幽灵般的身影飞快地穿过马路，消失得无影无踪。令人惊讶的是，在拍摄过程中，两位司机似乎都没有注意到这个神秘的身影。只有在回看录像时，他们才感到一种压抑不住的恐惧。这个难以捉摸的身影，身份仍然是个谜。有人猜测，这可能是一位事故受害者的灵魂，人在这片被诅咒的地区游荡。你有在偏僻的小路上遇到过类似的事情吗？说说你的故事吧。红眼睛怪物。这是一段令人不寒而栗的视频。这段视频是去年2月发布到 TikTok 上的，视频非常恐怖。刚开始我们可以看到一名女子惊慌失措地四处走动，似乎是被外面什么东西吓到了。随后摄像师向窗户靠近了一些，并把摄像机递给了这名惊慌失措的女子。她向外拍摄，就在这时，我们终于看到了是什么东西把这位女士吓成这样。一起来看看吧。在视频的结尾处，可以看到远处有一双闪着红光的眼睛正盯着他看，而他则不断地发出惊慌和恐惧的叫声。这让我们不禁要问，这名女士和她的家人后来发生了什么？她是否向任何人求助过？目前还不清楚是什么东西用那双可怕的红眼睛盯着这个家庭，但这绝对令人毛骨悚然。我只能希望她至少报了警，让警察到现场调查一下。你觉得那双红眼睛是什么呢？说说你的看法吧。
公路惊魂。这段视频拍摄于法国，一群朋友深夜驾车兜风，正试图享受这美好的夜晚时，却看到了令人震惊的一幕。这段视频起初看起来还比较正常，但转眼间就发生了变化，一起来看看。Super saxo chrono. Super saxo chrono. Oh, le trottoir. Ça marche. Ça, c'est de la puissance. Et on va faire. Eh, mec, c'est quoi ça? Quoi? Où? Quoi? Eh, mec, c'est quoi ça? C'est quoi? Oh putain! Pars-toi, pars! Fais demi-tour! Fais demi-tour! Mais t'es malade! Oh putain! Pars-toi, pars! Oh, mais ça se trouve, c'est quelqu'un! Ici. Oh, ça se trouve, c'est quelqu'un! Waouh! C'est quoi ça? Non. Eh, mais elle est psychopathe, la gonzesse! Attends! Elle était dans le virage, elle. Ouais, elle était là. Wow, mais c'est pas. Ouais, elle est dans le chemin. Vas-y, viens, on va voir. Vas-y, viens, on va voir. Vas-y. 当他们在深夜的公路上行驶时，看到一名身穿白色连衣裙的女子站在路上，这让他们感到非常害怕，随即惊慌失措。不过，他们决定掉头去看看这名女子是否需要帮助。但当他们调转车头时，却发现这名女子已经不在那里了，似乎凭空消失掉了。这会是在这条路上因为车祸去世人的灵魂吗？我很赞同这个观点。美人鱼，这是一条真实的美人鱼吗？视频博主分享了这段似乎是美人鱼被冲上岸的画面，一起来看看。一群人聚集在这个神秘生物周围，但似乎没有人愿意靠近它。评论中的许多人都想知道为什么没有展示美人鱼的脸。有些人认为这是因为美人鱼并不像看上去那么美。我认为这应该就是美人鱼，那几名警察在美人鱼旁边维持秩序，这就证明了那肯定不是一般的生物。建筑工地，这段视频的拍摄者是一名建筑工人，他正在一个郊外偏僻的工地上工作。当时他注意到天空中的月亮很美，觉得是一个很好的机会，于是把它拍了下来，准备事后给家人看。于是就有了下面的这一幕。Big the moon is, it's really big. Anyway, it's pretty cool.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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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Wait, there's something there. “视频描述中写道，这个地方非常偏僻，周边并没有人居住。我们在背景中看到的房子都是样板房，并不会有其他的居民。当他驾驶工程车行驶在路上时，工程车的屏幕上突然出现了一个人，但当他看向前方时，那里却空空如也。那么，这个用肉眼看不到的人是个幽灵吗？我百思不得其解。外星生物，这是一段十分奇怪的视频。视频中，一名男子在屋子里走动，突然，他遇到了一件有趣的事情，一起来看看。
当他四处走动时，一个奇怪的生物出现在前方，男子立刻追了过去，只见那个生物跳了下去，消失得无影无踪。这究竟是真的外星人，还是后期制作的呢？请告诉我你的看法。白衣女鬼。我们来看一段行车记录仪拍摄的视频。这段视频可能会让你有足够的理由避免在深夜开车经过墓地。这对夫妇在回家的路上决定抄近路，这就意味着要在一条非常古老的道路上行驶，而这条道路要穿过一片墓地。也许不用我多说，大家都知道这种路上肯定经常闹鬼。不过并不是所有人都相信世界上有鬼魂，这对夫妇也不相信这些鬼故事，因为他们以前从未遇到过任何超自然现象。对他们来讲，大多数恐怖故事都只是故事而已。但在路上行驶了几分钟后，他们的想法似乎有所改变。一名身穿白色连衣裙的女子正站在路中间，盯着这对夫妇看。此时妻子被吓了一跳，他们只得转动方向盘，从这名女子身边驶过，并以最快的速度开回了家。回家后，他们也非常后怕，那名女子深夜在那里做什么？那个时候天气已经很冷了，她为什么只穿了一件短袖呢？大多数评论者都认为这就是一个哭泣女人的灵魂。我想经过这一夜后，他们对超自然现象的态度可能会有所改变吧。露营。博主晚上在树林中的某个地方独自露营，他还决定用相机记录他的整个过程。到达目的地并搭建好帐篷后，他的注意力被一个奇怪的木质结构和一个坟墓吸引住了。坟墓里好像有个塑料袋。There's kind of a creepy little creation right there, if you can see. Somebody made a teepee. Then a bit more handmade. I think there's a little bit of a grave too. Crazy if I found a body. Well, there's a lot of flies. It's not gonna mess with it. Must have really wanted to dump their trash. 但即便如此，他也没有太害怕。第一天晚上，他被附近的怪声惊醒，他决定检查一下这个区域，确保没有什么危险。但他在那里捕捉到的东西着实让人害怕。I can't see a goddamn thing outside this night vision. Jesus Christ. Who did this? Jesus Christ. 当他搜索该区域时，一个白色的人影出现在他面前。视频很快就结束了，但这段录像并不是最恐怖的。之后发生了什么呢？几个月来没有人见过他，他被宣布为失踪人口，直到有人发现了他的帐篷、电话、汽车、一把枪和他的尸体。官方给出的死因是自杀，但这是真的吗？你怎么看？他真的是自杀还是另有隐情呢？请在下面的评论中告诉我你的想法。厨房鬼影。这段可怕的 TikTok 视频是由罗德里格斯双胞胎录制的。夜晚的时候，当博主来到厨房时，我们可以看到角落里出现了一个小女孩的恐怖身影。但当博主打开灯之后，那个小女孩的身影又消失不见了。这究竟是真的女鬼，
还是一个恶作剧呢？你来判断吧。恶魔来了。2023年9月26日，一位 TikTok 用户在平台上分享了一段家庭监控摄像头的录像。视频中发生的一件事把他们吓坏了。视频显示，一名妇女睡在沙发上，然后咳嗽不止，醒了过来。随后，她和朋友通了一会儿电话，但就在这时，在她身后发生了一件非常可怕的事情。一起来看看。Baby, what took you so long to answer? Dude, the house smells like literally like rotten egg. Like, it literally smells like you forgot to take the trash out or something. Like, I don't know what is going on, but this shit, like, I'm literally feel like I'm about to puke. I was just taking a nap and the house smells disgusting. What the baby? The lights are flickering now, dude. Baby, stop! What the baby? 就像恐怖电影里的场景一样，客厅墙上的一个十字架自己翻转了过来。与此同时，房间里的灯光开始异常的闪烁。博主还在视频描述中写道：奇怪的是，事发时房子里还有一股臭鸡蛋的味道。在我看来，他们家需要马上请驱魔师了。丛林怪物。在与一名农场工人的对话中，视频博主罗布很随意地询问这位工人是否曾目睹过一些莫名其妙的事情。令罗布惊讶的是，这名工人立刻拿出他的手机，显示了一段在马棚附近的树林里录制的视频。视频中的场景让罗布脸上立刻失去了血色。手机摄像头捕捉到一个令人费解的白色身影，它在树林间穿行，突然消失得无影无踪。狗的反应非常明显，它开始咆哮。罗布大惑不解，公开承认自己无法解释这段视频。大多数评论者都坚信这是摄像头捕捉到的鬼魂的证据。有些人甚至猜测，这可能是一个穿越时空的次元生物。医院黑影。这个视频的博主是医院的一名保安。夜晚的时候，医院已经暂停营业。按照惯例，他来到每一层例行巡视。此时他的相机刚好捕捉到了一个诡异的身影，不过当时他并没有发现。事后看到视频回放后，后怕不已。似乎有一个高大的黑影从一间病房里探出头来，但当镜头再次转过去时，那个神秘的黑影又消失不见了。这个身影是什么呢？还没来得及下班的医生或护士吗？我看不像。医生或者护士一般都穿着白色的工作服，但这个身影全身却是黑色的。在我看来，这有可能是来自另一个世界的东西。海怪。这个视频的发布者表示，当他漫不经心地浏览了一些网站时，偶然发现了这段令人毛骨悚然的视频。起初，这段视频似乎只是一段在海滩上随意播放的视频，感觉有点无聊。不过，很快它就变成了一个真正奇怪的视频。
正如你在远处看到的那样，在视频的剩余部分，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巨大的物体在水中游动。最后视频突然中断，很多人都认为这是一条海蛇。从它的外形来看，我完全可以理解为什么这么多人会这么怀疑。不过，这也有可能是一个普通的物体，比如一张渔网、一棵树等等。那么你觉得这是什么呢？真的是一个海怪吗？怪物。超自然现象调查员迪亚哥曾在这个闹鬼的地方遭遇到不好的东西。这次他和搭档一起又回到了这里，看看能发现什么，但他们万万没想到会发生这种事。Saiu daí. Saiu daqui, ó. Ó, chegou a tela vermelha. Pode se aproximar? Mas tá dando pico forte, ó. Se aproxima daqui. 后来他们碰到了这个可怕的东西。Ó. Ai! Que foi isso? Eu vi. Foi isso! Ó! 迪亚哥走进房间，发现里面什么也没有。Vem junto aí, vem junto. Foi, Thiago. 在搜索房间无果后，他们听到上方传来一声巨响。Olha! Tá vendo aquilo? Meu Deus do céu! Tá repreendido! Vamos embora! Nossa senhora, olha aí, Thiago! Ai! 我毫不怀疑邪恶即将来临，不管那是什么，赶快停止调查，逃离这里吧。鬼魂的打扰。这个视频的博主表示，他在家中经历了可怕的事情。在他的每段视频中，他都分享了正在发生的令人毛骨悚然的事件。一起来看看。Tinha que ser una broma otra vez. ¿Qué pedo? Se fundió el foco. 下面这段视频是博主听到房间外的声音后开始拍摄的，当时已经是深夜了。一扇门自己关了起来，他们家的狗好像也注意到了这一情况。Escuché ruido. Que sí me da miedo bajar. Ahorita les voy a platicar por qué. ¿Hay alguien aquí? A ver, espera. Escuché como si me hablaran. No sé si se alcanzó a escuchar una voz. Se los juro que no sé si se alcanzó a escuchar una voz. Sentí como si me soplaran en la nuca, no sé. Como si me hicieran así como... 博主有一种令人毛骨悚然的感觉，仿佛有什么东西在他身后呼吸。我们甚至能听到这种奇怪的声音，这让事情变得更加可怕。他感觉到有什么东西正在靠近他，但更可怕的还在后面。Uy.
No manches. ¿Está viendo lo que yo? Y no solo eso, ahí en el...当他正在家中检查时，发现挂在墙上的十字架不见了，就像他母亲的遗照一样，他也在短短几分钟内从冰箱上消失了。然后他接着调查，想看看这2件东西最终去了哪里，却无意中发现了更可怕的东西。Porque ya me está dando mucho miedo, la neta. Ese mamón son unas manos. Parecen como de niño pequeño. Hola. Hola. Hola.一双可怕的手出现在玻璃后面。当他伸出手触摸玻璃门时，一个恐怖的面孔露了出来，吓得他迅速跑到房间里躲了起来。几周后的一天，他再次记录下可怕的东西。Parece que lo que sea que se anda apareciendo aquí pues se alimenta como de oscuridad o no sé, ¿no? De hecho eso fue lo que ustedes pusieron, no yo. Es por eso, ¿no? Pero bueno, al final del día como yo les digo, ¿no? Si no lo quieren creer está chido, ¿no? No tengo ninguna bronca. Se escuchaban, les digo, voces, pero... ¿Por qué se paró? ¿Hola? Oh, eres loca. Nadie calla. Ya mejor me voy a subir, banda, porque no sé qué pedo. Cosas... ¡Ay, se puta madre! 由于受到这些超自然事件的打扰，博主最近精神恍惚，后来又大病了一场。他始终还是没能找到超自然现象的根源。我想，他是时候请一个驱魔师到家里来了。可怕的影子。视频的博主表示，他感觉家里有一些奇怪的事情在发生。有一天早上醒来时，他发现自己的手臂上有一道咬痕，于是他决定在房间里安装监控设备，来看看在他睡觉的时候到底发生了什么奇怪的事。镜头前出现了一个莫名其妙的物体，
即使当他醒着的时候，他的房间里也会发生奇怪的事情。这天晚上，虽然只有他一个人在家，几只猫也和他在一起。他房间的门诡异的自己打开了，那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放在地下的一个物品自行摇晃了几下，倒在地上。第二天晚上，门又自己打开了，难道是有个幽灵想进来打招呼吗？这非常令人不安。还有一次，他正在和他的一只猫玩耍，似乎有什么东西从角落里探出头来。在我看来，那好像是一个女性的幽灵。当博主追过去查看时，那个身影消失得无影无踪。于是博主决定在浴室里举行一个驱魔仪式来驱赶他。不过这个仪式好像没有起到任何作用，反而是增加了那个幽灵出现的频率。从那以后，他每天都会盯着博主看。此时你会不会感到害怕？那到底是一个恶魔还是别的什么呢？这一次监控设备又拍到了那个可怕的幽灵，这次更加清晰。对于他们家发生的这些事情，你的看法是怎样的？欢迎来到评论区讨论。艾玛的家，这是来自美国的一个年轻家庭，他们是6个孩子的父母，莎拉和迪恩。当你向下滚动他们的页面时，你会发现他们的故事与超自然现象毫无关系。这是一个努力奋斗的家庭，有6个孩子可不是件容易的事。妈妈莎拉和爸爸迪恩不得不轮流做全职工作，他们的 TikTok 账户反映了他们的日常奋斗、每天的生活以及家庭温暖的时刻。但是2021年2月21日的一个晚上，发生了一件令他们全家震惊的事情。半夜11点37分，他们在自己的家中惊恐万分，目瞪口呆。他们最小的一个孩子艾玛因为睡不着，正在看动画片，突然听到床底下有动静，于是他开始往床下看，他听到了说话声。此时背景音乐响起，可以听到艾玛跪在地毯上在说什么。他在看床底下，但就在这时，艾玛好像爬到了床底下，但如果你仔细观察，就会发现另有蹊跷。艾玛好像是被一个看不见的东西拖到了床底下，她开始呼唤妈妈来救她，但由于背景音乐正在播放，再加上妈妈的工作很累，她并没有马上听到孩子的呼唤。下面的场景可能会让一些人感到不安，她播放的是一个孩子遇险的声音。过来一段时间，妈妈才来救她。此外，我们很快就会发现有东西缠着艾玛，而且就在她的床底下，一起来看看。
视频的开始，艾玛注意到床底下有东西，因为背景音乐响起，很难听懂她在说什么。但当艾玛跪下来查看床底时，她好像不是自己爬进去的，而是被什么东西拖进去了。此时她已经被吓到了，突然开始叫妈妈，双腿一直挣扎着。她本可以很轻松地向后挪动离开，但我觉得床下好像有什么东西把她压住了，吓得她动弹不得。后来你甚至听到了她的声音，在接下来的60秒钟里，你会听到艾玛独自在床下哭泣。很多人在评论中都对妈妈没有更早的来救艾玛感到非常生气，尽管对我和评论区的其他人来说，艾玛的哭声只有60秒，艾玛哭泣的每一秒钟都像是1分钟，让人感觉时间更长了。我们也可以理解，艾玛母亲工作非常辛苦，所以可能正在熟睡着。当时她的爸爸也在外面工作，在漫长的60秒钟后，妈妈终于赶过来了。那天晚上，爸爸问她为什么不从床底下爬出去，艾玛只说爸爸把她弄疼了。他们当时没有从她嘴里得到更多的信息。Alright, baby girl. So any advice would be great, thank you. 我们来看看第2段视频，同样是艾玛房间里的监控录像，时间是第2天中午。你会听到艾玛走进卧室的脚步声，突然可以听到一个非常响亮的声音说了些什么，听起来好像是在叫艾玛躺下。和上次一样，她又被卷到了床底下，大哭起来。So everyone keeps saying that she's gone after a toy, but what toy could you be going after? Nothing. 接下来的1周里，情况越来越糟，奇怪而可怕的活动持续不断，而且总是围绕着艾玛。好像有一个看不见的东西拉了艾玛的左腿一下，试图唤醒她。于是爸爸妈妈开始让艾玛晚上和他们一起睡，希望这样能阻止超自然现象的发生。但事实并非如此，我们接着看。Okay.
艾玛半夜突然醒来，并且对着空气在说话，接着就可以听到一阵奇怪的声音。在下一段视频中，爸爸在工作，所以只有妈妈和艾玛一起睡在床上。这时，奇怪的超自然现象再次被拍了下来，一起来看看，看看你能不能发现什么奇怪的现象。看完后再进行分析。凌晨2点17分，妈妈和艾玛正在睡觉。艾玛的一只小狗玩偶突然动了一下，然后艾玛迅速把胳膊伸过去，好像她想抓住玩偶，阻止其他人拿走它。但令人置信的是，艾玛穿着的衣服被拉到了身后，随着衣服被拉回，她的手臂也从玩具上移开了。你可以听到布料松开时发出的声音，然后你会听到房间里传来窃窃私语声。艾玛肯定也听到了，她站起来四处张望，然后你又听到有什么东西在窃窃私语。很明显，肯定有什么东西在盯着艾玛。不管这是什么东西，它肯定是邪恶的。有些人在评论区建议爸爸扔掉艾玛的玩偶，他们认为玩偶是超自然现象的原因。在另一个晚上，监控又拍到了这一幕，艾玛又一次遇到了睡眠问题。她抱着一个玩偶躺着，突然她站起来调整玩偶，让玩偶面对着她。在另一个不可思议的画面中，我们又一次看到艾玛玩偶的眼睛在发光。艾玛的爸爸和其他人一样惊呆了，他说玩偶的眼睛不可能发出这样的光，而且就在眼睛亮起的一瞬间，玩偶的头转向了艾玛，好像在看着他。你认为这个玩偶是引起整个超自然活动的根源吗？请在评论区告诉我。2天后的早上6点钟，有东西开始撞击安装在墙上的摄像头。据我计算，摄像机被击中了大约20几次。我们之所以知道这一点，是因为摄像机每次被撞击时都会移动一下。另外，如果你看一下摄像机从片段开始的位置到片段结束的位置，你会发现摄像机移动了不少。在接下来的几个月里，情况都差不多，超自然现象开始对这个家庭产生负面影响。不幸的是，爸爸和妈妈开始经常吵架，后来他们离婚了。莎拉带着孩子们搬出了家，只留下迪恩一个人。过了一段时间，迪恩请了一个灵媒来到家里，他说灵媒起了作用，超自然活动完全停止了。这也算给这个故事留下了一个相对好一点的结尾吧。